龍威勇非常，致令我軍屢次喪師，所以召你們到來，共討如何對陣啊？父帥，陸文龍雙槍厲害，必須出奇制勝，方能制服此人。陸文龍係我幫名將綠燈之後，今為虎作殘，令我非常憤恨。此人英勇善戰，於末將嘅意見，可用車輪戰術合力對付，話我將佢生擒。嚴將軍之計妙是陸文龍以垮敵眾，當然筋疲力盡，難逃厄運啊！此計雖好，為是本帥不欲殘害忠良之後，倘若將此人勸降歸順，幫助我們剿滅金軍啊！啟稟元帥，陸文龍列陣挑戰。嘿，小子欺人何太甚啊！豈容了事？我家軍空有良謀，無據真安排戰術作事人，權令惡民先上陣啊！文龍啊，滿足粉紅心。拜別元戎望上陣啊！張憲卒兵繼後行，接戰文龍休大將啊！城邦元慶統三軍啊，四面圍攻需謹慎啊！一任他雙槍神勇，也難敵我侍衛啊張一軍啊！待本帥親自督兵，管教他喪屍敗陣啊！16年向來收本分啊，都負起央亮，重責任啊，文龍將大，已成人都貌比何郎，如父分啊聰明，英俊藝超群，貴為殿下皇孫，博得大王好感啊！拜見院啊！秦大人有禮。請問殿下爺喺咪處？出外未返喎，揾佢有咩事幹啊？哦，我有件禮物送俾佢。禮物？有咩禮物啊？哦，
便拿號稱雙槍無敵，可惜欠一個新官差裙啊！瑞雲美麗貌如花，相信定放得皇孫寵幸啊！我唔制㗎我。你安可以人為禮物，令奴太醫更含真啊！寧願重歸故國，再作賣歌人，不願芳草天涯，乞人憐金粉啊！阿瑞雲姐，何必生真楊翠袖？皇孫也是識花人，由來枯無愛落霞，彼此是應頻接近啊！請入去坐下先，皇孫就翻嚟㗎啦。係咯係啦，入去坐下先啦嚇。秦大人，哦，請個西廂代茶。是花相唱，匹馬直送君，威過上陣萬眾英陣，宋王在噏深圳份，我家軍被我封噴，黃龍煙飲傳來。瑞雲，穿袖錦，披吊錦，最合襯嬌身，身最深，真開心，早已當神魂，相識相親，切莫發嬌真，我心數據愛心。常懷念美人。殿下，於不情深，對着錦標也不足真。只嘆愛何愁亂強扮婦人，珍惜過心，手攜於心。心中抱恨，更愁連被逼笑面迎人。錦標同粉面，真係雙襯配銷魂啊！真係我見猶憐係啊㗎。，殿下你為尊嚴，輕佻何太甚哎呀，咩？唐突之事，唐突之事啦！實在有心來賠罪，抑或有意獻殷勤啊？皇孫舉動太輕浮，怎使送君上拜陣啊？我真係唔明白啦。瑞雲，戰場有點同情場呢？所謂如將風流啊嘛。若果正會調情，怎令三軍？怎可殺敗大宋軍？只為連玉人，誠心下拜石榴裙，低手貼服情神。你年水運，可會興奮，向皇孫你面根。我雖是
為生。你對水雲真有心，相對喜歡人。多謝你啦。點解呢？女兒佩劍不稱其身，又來紅粉贈佳人啊！只見一次新妙品，龍泉三尺未為真，抖抖紅絲在三近。纖纖若質真令人，話逼邪魔不敢近。清風起變變旁身，輕意如何才合襯？感你情切堪啊！不若贈我短劍，上可留痕啊！啊，短劍係咯，哦，易到極。嗱，短劍就係呢把短劍啊嘛。係咯，如果要嚟劏雞呢，都怕幾有用嘅。你話要嚟旁身啊，真係嚇人都唔會震啊！笑話乜劏雞啊？阿瑞雲，嗱你坐低喺嗰度先。嗱你睇住啊！哎呀，喂，你而家係咪想攞命啫？究竟你禮假定禮真得㗎？哎呀，俾你嚇死我啊你！我不外語叫你開玩笑，何忍辣手碎花雲？請你稍待我片時，我要去揾雨良為媒問希望情間憑短劍，誰還原是宋朝人？由來巾幗不讓蘇眉，國破家亡當有責任河山分啊誰整啊人手氣度民間古時舊。未曾先說國家仇，無到狂瀾，欲奮起十八個族金寇。謀臣王座未哀愁，豈有艱難一哭憂？氣節無於窮處見，
命都是始終求咯。喂，哼！你負責看營，喺度喝睡偷閒，你知否有歪職守？黃統制，你唔見今晚又掛起個免戰牌咩？哈！你話我有歪職守喎，其實你是貪生怕死之流啊！哎呀呀，應心一語，令我抱愧擔受。謀事無謀同夫柳啊，小軍譏笑有理由，義士從來不顧口，赤膽垂金逐水流，自我犧牲隨步溝。誰個兇狼無道，令你手斷血流？何因手足相殘，定要窮為追究？元帥，並非有人斬殺我，乃係我自斷其非啊！王座都未分啊，又願用因而後，欲寫殘軀來報我家仇，希望苦花肉嘅計謀能走手。佢穩收留，水火文龍隨地溝，好把河山收復得報殘。你今自犧牲啦，歲月拆嘅溝啊，秋刀破釜沉舟啊，你苦肉計謀將敵有啊，忠肝義膽啊，萬古啊名流啊！統制你不惜為國犧牲啊，真令本帥敬佩敬佩。元用，國家興亡，匹夫有責，亡咗皆其夫，殊死何期呢？啊，難得難得啊！自蠶食禄，身懷舊，不服山河誓不休。男兒為國，我何惜分身受我盤將熱血報心仇。不過擔心這事嚇，元帥你何事操心啊？此去不提，送羊入虎口啊！一生狗屎樂，真係實擔憂啊！心盼臨危，不若你先托後啊！我自當遵命啊，為君啊！臭啊！統制你有妻妾幾人？只有經妻一個，子女若干啊？
子女各日，統制如有需求，可隨便囑託。失敗何妨梟我手，功成可望復神州，義士從來不顧後，得誰稱使我服雅何求？君子就如我子，君妻就即是我嫂。倘若統制又不測，我定當料理一切啊！多謝元帥。雖則你深知國破家何有啊，一物流傳亦足有啊！啲鎮上同袍皆念舊嘅，你放心前去都莫擔手啊！匹夫斷地何足惜，感謝元用為我為仇。京城笠鬼啊，天地賣壽啊，怕你壯志難酬啊，光頭富厚啊，死而為國，父服家何求？苗效故人啊，計成功與否？縱然失敗亦千古名流啊！舉世無雙請受岳飛大頭元用恩重永感心頭，時候無多，快辭即走。我在營前相送勁不你中意換千衰人，我見你斷劍還揮，你是否欲將孤王命運？大王，奴婢不過學習舞劍，希望黃龍賜宴取悅聖君啫嘛。阿瑞雲，你既然想學舞劍言前，你應使3尺清風啊，何以你偏用7寸嘅利刃啊？做人梗係希望由小至大，學嘢咯，梗係由淺至深啦。你若則是天生念藏利，過人都蓬目我未真呢合親萬邀我落追了人，薄薄聽詩雲。面分天賜孤王艷福，得與玉女相親
順手牽羊，你嚟嚟嚟，大王，拜與父王親近啊！大王，10多年主僕，有時禁不食言塵，佢無意言頭壞，你逼人何太甚咩？後宮多佳麗，何必逐歲運？知否文龍一見已鍾情，早叫我為媒為民啊！你有爹誰啊？本是秦檜送來臨，早已聲明為妃嬪，只為空中用馬美紅野襟。爸，細問誰云？你對皇孫有何好感呢？大王，雖則皇孫曾是愛，不過勞心所愛，卻另有其人。咁你愛上邊一個啊？係啊，大王你咯。點解呢？因為大王你儀表有天威，生怕皇孫佢未立婚何以皇孫佢貌美，偏要假花面？郎君，因你花面不花心。我問對阿姨娘，佢是否出名於城恨？大王你何必就多此一問那行得大啊？和你重牙愛啊！自然幫我意，終於自問誠意又誠心。不知計野村連環狂毒一雕事，哎呀，大王，唔通你咁都唔信得我過咩嚇？大王嚇？信得過。一念到父子爭鋒離和邊，又豈可橫刀奪愛戰差群呢？何況昨宵曾讀看朝書，更應讓與文龍太繽紛呢？阿瑞雲因為孤王年紀老邁，與你都殊不相配嘅。方才不過一時相氣之言啫。你將愛孤之心嚟怡愛於皇孫，今後你要好自為之，莫負孤王一番好意喎。大王我你不必多講，納隨我回宮去吧。隨我來。16年來仇與恨，看來終負主人心啊！啊！ 「
國土天作，宋失自操歌，興亡經注定，壓得術同山河耶。蕭文龍無敵上場，岳家軍聞風打咩破？面前牌招隨萬掛，進攻令彈珠直牙錯。黃龍虎節得報頻傳，勇岳飛啊，豪富啊！啟奏大王，宋神王座投降求見啊！宋神王座求降求見，傳遵命。下邊聽者，宋神王座立即遵見。你可是宋神，都來投嘅。你為何？為何？我先問句啊，王座，見你太凄楚，太凄楚，好似斷臂頭效我，即嘅錯，説因你過。真凄楚，形象太學，我背略太多，縱形相加，因此照和，確實無我，怕對活厭我，所以自願作到歌。不佢咁殘忍老雲他天良喪盡，對下屬的任意處錯。好啦，姑且將你收容，免你流離失所。人嚟，將他帶去殘廢營中，妥為招待。且慢，大王，你太過不經心，你太過輕視我。我身軀雖殘廢，寧忍歲月任消磨，願為犬馬效為奴，我不願終日就來困住。阿王座，你志氣可嘉，好，我先要查問你嘅三代。好啊，任由大王你查問。你休怪我問底與查根，你要對答如流無稍錯。祖父叫何名？姓王名一博，是否仍在生啊？喪生於戰禍啦，你祖母啊？都死咗啦。你父親呢？黃老賀咯。母親呢？林喬楚啊。咁你個發妻啊？劉善可咯。妾侍呢？我未曾攞啊。女兒共兩。好啦，一於留在姑跟前，寂寞無聊，當作開心過。謝大王。見父王。王爺何事匆忙啊？父王。信心他無啊我，呢個係古玉計嚟㗎，佢口出蜜啊
座因為孤王素知道岳飛對待將兵，佢從來都唔錯㗎。係嘅，岳元用之所以將我皇座斷臂，就係警戒我主張求和咧。又係喎，阿王爺，因為皇座佢主意求和，佢自取其禍嘅啫。父王，我想岳飛一個聰明主帥，主和主戰，自有主意嘅，斷不會將我謀士折磨嘅。又係噃，莫非是繼行撫育，真命孤兒淚諸多？究竟追殺還是動情？阿王爺，你代父皇上清楚。好，王座，你今日到窩頭我，難保他日不歸我又錯啊！又多有，將王座斬首迎前，便留後見大王。哦，是啊。主皇座定失人和，跟國代聖人多後堂。求成之事，豈任出錯？心所為危，只敢催前難阻。衰雲，你與王座可有親？非親可有故？無故，衰雲，非親非故，何必為他難過啊？告知大王佢縱言納諫，不敢陳情阻止，望勿將皇座誅錯啊！所謂忠言逆耳都利於行喎，雖婦人如子，亦可以暢言無阻啊！父王，謀給婦人如子，未免太痴傻啊！阿王爺，你點做就點做係啦。講錯，笑咩？你笑邊個？我笑啊，大也王，無謀有勇，只曉上陣執乾啊哥，又笑啊呢位姑娘，與我非父非親，何必披所以來救火？更笑啊問龍，什麼雙槍無敵，說什麼氣概山啊河？你不怕我家軍，竟怕你個跛手人，可見你是庸才一個。又係噃，王爺，佢講得幾啱噃。父王，佢斷雙手被你莫難過，全衣上中過，送軍計策多，佢假裝作叛國賭波，一心想博同情你勿太傻。應該信他，莫疑慮太多。須知宋軍立營不太苛，誰還在生產足數節流靈肉耳多？皇座斷臂慘災遭折墮，自然歸根主張識戰和。其實佢為了想泄憤求悲助。天險不似助，降災禍，冤情難辨，唯任你家和。空上金榜賜助，我主意真差錯。人人話金邦王子愛才若渴喎，
來係假嘅。又係噃，王爺，我決意將他收容。如果殘殺廢人，世人當會罵我噃。足見大王你仁慈惻隱，唔似阿殿下爺你咁作浪輕波啊！官臣賊子要誅除，禍患遺留無可啊！揾上殿下爺，時機不可錯，因為岳家軍良隊又經過，互相八大錘，呢次怕難攻得破，攻得破啦！八錘內我雙槍河，我開一邊流亡咗，暫時監視乃驕我，拜別父王。阿王座，你起來起來。阿王座，國王封你為婦人爺，隨時隨地都可以自由行動咯。多謝大王。嘿，有力士用情威動，不識一戰兩孤中，想劫糧你真發夢。嘿大宋，我怒沖沖，我怒沖沖。嘿巨進攻，細孔細孔。自己又要上衝鋒，拋開軍器逼交鋒，將軍糧你雙手送，若抵抗命必中，命必中，千定劍鋒，進攻進攻。戰火龍，新聞號定走西東，流鶯不滿興亡，依然啼叫滿江紅。心悲痛力已窮，為何令我16年白送？
抑不積滿身家。文龍自從見用能敵中，心反痛。長日自嘆血淚紅，恨文龍坐監滅宋，本欲偷偷說內容，自驚禁兵太兇，又況時野和林。文龍未必入信，應相繼勸服其人歸宋。姨娘，咦，乜你喊啊？我冇喊啊！仲話唔係吓？哼哼，我知你為咩事喊啦。你知道我為乜嘢喊？梗係啦。阿瑞雲姐，我老老實實話俾你聽啊，我喊都係為你而喊啫嘛。為我而喊？係大好夢啊！我呢個雨量責任亦嘅員工，所以我喜極忘形，不禁珠淚湧啊！啲預祝你夫妻恩愛樂無窮。家庭風球旺，不由心驚恐啊！自悔當初情中，若果一經成事，又怕下手無從，更累時候無多。唉，我應在今宵行動啊！瑞雲姐，望你相夫有術，我亦不負初衷。16年辛苦為誰？我實有難言痛。官有官不忠，君有君如狼，戰爭確實兇，隨風又富窮，若以仁義進攻，早晚亡大宋。夫人兒，拜見雨娘。夫人兒，彼此不問興亡，請入嚟把你嘅歌喉賣弄嘅。係啊，如果你在街前亂唱，又怕你無地自容噃。入嚟先唱啦。方才聽見你哋話不問興亡，對於我呢個跛手佬係殘廢之軀，對國家全冇作用㗎啦。夫人兒，你投到金邦，你當然想唱衰宋朝天下啦。但係你唱還唱啊，你千祈唔好數典忘宗啊！姨娘，其實我哋3個人都係響説講風涼説話嘅啫，你又何嘗係只知有金，不知有宋啊？雨娘，我哋大家都一丘之貉啦，稍有血氣嘅就唔會喺度做叩頭蟲啦。夫人兒，你身呢為男子，焉可與婦女相同？大
家同是係可憐蟲。你唱到水靜山殘，只是我之中。我但求有新風咋，任你蓮花舌擦未可逆嘅熟眼兒風，我自信都會成功。你比秦檜更比我，不死有作用。天生我材必有用啊！皇叔你都算懵，不以為父金可願用？皇族你居心太空，叛國不忠，因何不負大宋？殘生破自松，死咗佢嘅殘廢鬼！瑞雲姐，你也是送啊！朝華人與我同邦族，更有一副月野貌花容。你亦肯投金，所謂何來？無非是工人玩弄，何必認清雅高？同時黑蓮耀美，最好揸牙捉龍。大丈夫就能屈能伸，終歸有日龍穿鳳啊！笑話，我知頭金並不是貪取富貴榮華，不過是受人利用啫噃。彼此都有難言之隱，何必要欲及造眾呢？原來皇孫經已歸來，婦人兒在，快些上前叩頭拜奉。叩見皇孫。殿下爺，瑞雲當初真係勸錯咗你啦。實情皇祖呢個人罪該萬死嘅，唯望你將他一刀兩斷，再莫寬容啊！我消息最靈風，知你裝傻又扮懵，計行苦欲，休想騙民郎，知否法大同趣，一樣難稱用，任我雙槍橫掃更羅花，你獨飛青紅，讓你亦係無可作為，觀念你歌後變龍。起身啦，婦人兒。多謝皇孫開恩饒命。潮流到而家，我哋亦應尋好夢啊！請與娘休息回房，殿下有勞來侍奉啦。應該由我得伺候皇孫，事關我受恩就最心重嘅噃。皇孫一向就由我提攜，你哋何必就爭侍奉呢？你哋且先啦。唔係你與娘，今晚等我服侍皇孫啦，你唞下把啦。你兩個都唔好爭啦，等我服侍皇孫就最啱嘅。唉，你哋唔好再爭啦，何需要殷勤侍候？小王並非三尺太窮啊，但係瑞雲與我掃頭機，今日正合暢談相與逢。老婆，姨娘，你應該早啲唞涼，勞身告退。婦人兒告退。
阿爺，我聞得你戰勝歸來，早已備下順路。啊，不若與你同飲一杯，慶祝你海船滅宋呢？瑞雲，你情深款款，小王卻知不公。應該嘅。真係好酒量啊！再嚟一杯咧。慢，若果再來一盞，難免虎殺萬龍。會嘅。哎呀，此際意亂神迷。你覺得點啊？哎呀，瑞雲。嚇？但個心頭作用啊！你要酒唔要啊？你要唔要茶？吓？真係醉咗？決心捨情為過，一於借酒行
刺客殺人，彷徨欠鎮靜，抑或我心不忍，對佢有餘情。哎呀，待你居心莫測，是一個毒辣傾下情，你一定指使有人，不得言明究竟啊！快啲講！殺敵錯奸人有詐，滿溝碧血灑街情，何須追問朱謀人？你死有餘辜難活命。紅顏禍水恨難平，辣手摧花，英雄氣盛啊！阿皇孫，何以你手執利刃，要刺殺峨眉？我真不明究竟啦。原來你有所不知噶啦，瑞雲個心腸毒辣，今晚竟成隊將我行刺，真可謂無義無情啊！阿瑞雲行刺你？係。阿瑞雲係你嘅心底愛人，佢點會行刺你攞你嘅命啊？阿姨娘，原來阿瑞雲係宋朝嘅奸細，早已全心不軌。你去邊處啊？嚇？嚇？哼！我去邊處關你咩事啊？我睇你神色張皇，似乎有不軌嘅行徑啦。國家打你門前雪，喂，你無謂多管閒事，咪阻誤我嘅行程噃。咪行住，你唔使發我，你想我放你行，你又講明究竟啦。真係好笑啦！你有乜權干涉我啊？皇座，你唔好查根問底嘞噃，又怪我反面無情啊！瑞雲，精精地就對我講白情由，否則我拉你見大王，你就難逃你嘅性命添。你講啦，講啦！皇座，我同你都同是係中原人，我相信你現在都仲有啲良心嘅。你既然要逼我唔怕對你講，我今晚亦係將陸文龍行刺。唉，我不幸一時失手，正欲成日逃返送營啊！嚇！你行刺文龍？係。瑞雲姐，文龍係你嘅愛之人，一向同你無冤無。我知獻身金邦，無非都為國殺敵嘅啫。今日既然失手，我本交命情。哦，原來你個節烈嘅峨眉，真我皇座肅然起敬啊！夫人兒，你唔使說惺惺作態啦，我寧願以身殉國，博得流芳萬世，哼，好過你叛國從敵，賣豬求榮啊！瑞雲姐，我實不相瞞對你講啊，我皇座斷臂降金，無非係為國效忠，並不是埋沒我良心，全無天性嘅。夫人兒，如果你係忠心為國嘅，好應該助我把文龍殺卻，以表你一片忠貞啊！瑞雲，凡事要謀定而後動，切不可逞一時之用，而誤國家大事啊！瑞雲，你已經行刺咗文龍，呢一度地方你唔能夠立足噶啦。對於文龍嘅事，我有計劃噶啦。你扯啦，
你小心啊！咁你都小心噃。係咯，我會小心噶啦，你小心啊嚇！聞悉玉人傳節意，使我心有喜事，心有驚訝。喜者誰云報國有心，驚者文龍刺激成病啊！官有官不忠，君有君如狼，戰爭確實那兇。對方人夫窮，若以仁義進攻，早晚亡大宋。啱啦，皇孫嚇，不如叫夫人兒入嚟唱支情歌你聽下，解你抑鬱嘅心境啦。係噃，阿乳娘，咁你快啲叫夫人兒入嚟，賣弄佢嘅歌喉，唱盡世間閨女最無情啦！我叫佢啊。夫人兒，皇孫叫你入嚟唱嘢啊！叩見皇孫，免禮。謝皇孫。皇孫，比如中意咩嘅歌喉，使得貴人你動聽呢？夫人兒，嚇，古今來有幾多忘恩負義、寡情絕行嘅女子？你不妨隨便開聲啦。咁啊，你就開正我啲籠啦。嗱，我所唱者就係圖畫中人，望貴人你傾耳細聽啊！夫人兒，呢幅圖畫是何掌故？你快唱分明啊！皇孫請聽啊！這是綠燈明牙將，堪稱節義不忠貞。呢當日盧安州破，佢夫妻共喪陰命，壯烈激昂，真係萬人崇敬。講到忘恩負義，就係呢個少陵阿兄，唉，佢不孝不忠，真係全冇人聲。不但認受作父，呢仲塗炭生靈。夫人兒，小皇想聽者就係忘恩負女嘅故事，並非呢一類忠孝嘅是非，唔好再唱落去啦。阿皇孫，你唔想聽，我想聽，此曲真係可歌可泣㗎。好啦，既然阿乳娘你中意聽嘅，我就順賴你嘅意。夫人兒，你唱埋呢一支，唱過一支忘恩負女把啦。要問忘恩女子呢就啦。夫人兒，你唔好唱噃。睇呢個乳娘，我就心火我勝，有得個少主認受作父，佢都絕不出阿聲。看來呢個乳娘真係誤人不淺噃。何止話誤機誤人，更誤盡蒼生百姓。講到忘恩嘅婦女，都算係天下第一阿名。乳娘，
因何痛哭？真令我疑惑不明。難道你見話傷心，抑或是文哥反應啊？雨良，你做咩喊？快講俾我知啊！講俾你知，係。阿皇孫，我實不相瞞對你直講啊，畫中個雨良就係我嚟㗎。嚇，係你嚟㗎？咁嗰個嬰兒而家喺邊度啊？嚇，喺邊度啊？遠在天邊，近在目前啦。說什麼遠在天邊，近在目前？一不是，二不是雨良，難道是你家皇孫逛？呸！唉，皇孫啊，16年砌一雪，黃嘅事今晚判是嚴明。當日少主嚴親啊，就是綠燈明星，事實千辛萬苦，莫把我作欺凌。尚有一紙血書，我日夜隨身帶定綠燈托孤，綠媽受領，路安州破，各顧前程，養大文龍，投奔宋境，綠燈夫婦，貴目幽冥，貴目幽冥，知當真當真，果然果然。那罷了爹嘛，陸公子16歲因受否罰，趁今夜逃犯宋營，黃咗斷臂投降，有幸完成任命。將吾行之，想他亦是愛國傾雅情，立即往覓伊人，一同逃歸宋境啊！隨我來。兩軍相鬥，未能將軍幾時跌漏？巡邏到山，你係又似見貴應一勾。寒蟲叫聲悲切，夜深雙路浮。未公敵定必研輯間球，夜深樂聲吹奏，寒雲滿天飄，月暗星宿，想退須計謀，提防間世獲悉我嘅密謀。華世雲，你深夜不眠，在營外獨行，令孤心生疑竇。我因為前面因愛月，所以營前昨夜遊啫嘛。我說，你詭秘嘅行藏啊！你咁樣所謂，係唔係想白我嘅軍情走漏？唔係啊，大王，
大王，你又何必疑雲密佈呢？我真係冇不軌嘅圖謀㗎。參見大王，我是王啟奏，我王啟奏，王再與王孫佢成夜偷出走，逃往惡營中。大王你知道，現在只求惡與良，聽候大王來查究，來查究啊！哎呀，經聽王兒叛變，令夫路上心馬偷。有啊錯有，將前被壓板水陀，向與良追啊，救啊！文龍佢棄金投送，並非以奴婢同謀嘿，不必多言左右，壓他下去。遵命。文龍負我心恩，有約束生及咩仇？估不到養父為患，今日佢調轉槍呢頭。有啊錯有，壓出碎雲與良，在城樓等呢後。城樓。哦，莫非你有心與孤王作鬥？你睇下呢兩個係邊一個？自己收兵回去，否則我就割下佢兩個嘅人頭。哎呀呀！恨佢英雄難用武，問心何忍殺溫柔陸文龍，我潘曉生，你有為屬莫經上，必須殺盡殘寇，家國打救。無為我謀，情願斷頭不知擔憂，真心一片無敢休，不應因小罪退後。應記惡仇，未報不該接受。你父母受手，只為用燒空舊，抗家復變。
接受啊！好好，國重情輕求書友，去路未報求仇，全令功成，誓要魔王受羞啊！功成。人來，將碎雲雨亮押往後方，由小路而走，為父王親來應戰，我誓保城樓。輕動干戈，無故侵犯我國，不惜塗炭生靈，使我父母受害，恨我年幼無知，被你搞計瞞騙。今日我身世明白，只當雪恨復仇，將你碎屍萬段。文龍哥，今日幸喜與你重逢，真係恍如隔世咯。少主，魔王雖都未罪該萬死，念在佢自小將你養大，放開容人之量，免他一命歸西啦。乳娘，魔王萬事不足以廢其姑，今日正喺擒獲罪魁，得報深仇，然後放他逃生，功虧一簣啊！阿乳娘佢講得係啱嘅，你父母乃是死於戰禍，不是由魔王所殺害噃。念在佢有16年苦姑之意，莫勿將佢難為呀。陸文龍，我自嘆養父為橫，我悔恨的已遲啦。大丈夫視死如歸，我決不容未黑練，我寧願人極待斃。少主，可聞關雲長義釋曹操，博得後人稱頌。你今日手刃魔王，難免被天下人痛罵，罵你反骨無義，你要三思而為啊！一腔怒火隨風逝，文龍即日賴提攜，養育功勞心義父喪王禮，孤念你撫育孤雛，免你到頭之怪。人嚟難得開一條性命，孤王命禁都不忘為呀！一聲珍重發金戈，後會有期再抄和，因了為搞滅了。陸公子，剛才佢哋追緊魔王，是否將他殺斃呢？魔王千送未盡，被他希望殺出重圍啊！可惜啦！現在岳元帥出兵入城，安撫民心，望陸公子隨我回營報告一切。今日能夠重歸故土，全賴文龍哥你英勇神威呀！從
後消除寇患，不再有刀兵之危。